请问者。泰哥，你来，哎呦！你认得出我哟？啊，怎么会认不出来？泰哥，哎，讲早。我问小姐你好啦。歹势，你已经开始摆啊，我才赶到这，歹势。不，和你等。别，啊，你也知影讲，这间福兴宫是咱西里上界出名的一间妈祖庙。对。哦，咱是算讲头一遍见面呢。好，敢若是呢，啊，不过本人食过水呢。公水吗？系啊，安尼吗？很可爱哦耶。考欢迎呢。是嘛？啊，既然咱个来到咱西里这个福兴宫哦，因为这间是乌面妈祖。乌面妈祖。因为我知影讲你敢若已经出一个新的专辑。哦。啊，你着啊，请妈祖甲你加持一下。哦，甲我加持一下。甲你加持一下，看会当安尼大卖。今袂记讲唱歌互妈祖听啦。安尼即摆车顶唱一两歌好无？唱叫做棒啦。啊，这你写的吗？我写。这词嘛是你写的？对。曲嘛是你写的？对。知了。谢谢。哦，来。梦啊，舞到这大卡，梦啊，遐尼多梦，你敢是迄个人？